带您来关心一下今天的天气哦。今天清晨呢，在冷气团的冷空气还有辐射冷却影响之下，各地都还是相当的寒冷。像是今天清晨，板桥只有9.9度，嘉义也只有10度而已。但是呢，白天开始，大陆冷气团就会慢慢开始减弱了，气温也会回升。预测这高温方面的话，北部、东半部地区是20到22度，中部24，南部26度。水汽呢会比较少，各地大多都是晴到多云的天气形态，只有花莲还有台东地区很有可能还是会有零星的短暂阵雨。详细的天气预测现在提供给您。